在野狼的追捕下，小猫疯狂逃窜，可还是被野狼捕获。一番打斗之后，小猫挣脱了野狼，而野狼却紧追不舍。双方又经过一番较量，小猫终于开始反击，它拱起身体，摆出干架的姿势。没想到体型硕大的野狼竟拿小猫没有办法，野狼多次上前尝试，可它始终没能找到小猫的破绽。双方僵持了很长时间，终于野狼开始有所改变，之前的凶猛已经荡然无存。它游走在小猫身边，似乎还不想轻易放弃这个目标。可是看着小猫摆出的架势，明显是个不好惹的主。之后野狼在附近徘徊了一番，他不得不放弃眼前的猎物，灰溜溜地朝着远处而去。同样的情况再次上演，野狼发现汽车的旁边有一只小猫，野狼试图接近小猫，可对方摆出的姿势明显是要干架，野狼绕到汽车后面，竟然被小猫追得满地乱跑。小猫教训完野狼，他本想趁机离开，而野狼却紧随而来。见对方不依不饶，这下可惹怒了小猫，他直接朝着野狼跑去，追得野狼是落荒而逃。看来家猫要是动起真格来，实力还着实不容小觑。野狼进入居民区，独自在大街上游走，简直如入无人之境。这种狼的体型并不是很大，属于中等体型的郊狼，但是它们的凶猛程度绝对没有受体型的限制。最关键的是，这种狼的身手相当敏捷，它们经常翻墙入室，捕杀各种家猫家犬。这批野狼先是逗留了一番，之后它径直朝着墙角走去。院墙内两只宠物狗似乎察觉到危险，野狼也是二话不说，只见它纵身一跃，直接翻越了围墙。突然跳进来一匹野狼，两只宠物狗被吓得不轻。野狼对宠物狗挨个欺负了一番，毕竟宠物狗有数量优势，他们俩一起反击郊狼，郊狼见形势不妙，直接跳上围墙而去。怪不得野狼胆子大，竟敢翻墙入院捕杀家犬，原来人家的逃跑技术如此过硬。画面中郊狼再次现身，对面的这堵墙高度至少在2米以上，这里是一个私人停车场，三面围墙只有一个出口，可这匹野狼就朝着这里而来。原本以为野狼溜达一番之后就会离开，可是我们却小看了郊狼的实力。他走到汽车尾部以后，纵身一跃就跳到了围墙上，这身手敏捷的简直能和家猫相提并论。之后野狼顺着围墙扬长而去，更有一位男子，当他在街上遛狗时，对面跑过来一匹野狼，野狼发现人类之后，他立刻改变了行动路线。原本以为野狼会沿着墙角灰溜溜地离开，可是当他走到围墙附近时，野狼直接翻越围墙而去。看到眼前的这一幕，男子不觉得心里担忧，郊狼这敏捷的翻墙技术，即使把家门锁得再好，家里的宠物狗也不一定就安全。这次过来偷鸡的不是狐狸，而是一匹野狼，躁动突如其来，惊动了院内的护卫犬，他们马上过来查看，发现袭击者后，多只护卫犬迅速追击野狼，自知不是对手，他仓皇逃离了现场。在国外的很多地区，野狼泛滥已经成为事实，他们任意游走在居民区，伺机捕杀任何小型家畜，家里不养几只护卫犬还真拿野狼没有办法。这种野狼体型并不是很大，但是他们的凶猛程度可不容小觑，很多时候就是小型护卫犬也有可能遭到野狼捕杀。这是野狼捕杀家禽时的场景，突然三只母鸡察觉到危险，它们赶紧离开原地，各自寻找藏身之处。紧接着一匹野狼跑了过来，趁着猎物还没有远去，野狼立刻发动袭击。急速追击之下，母鸡们吓得连跑带飞，不得不承认野狼的速度，
几番连续袭击，母鸡差点就被野狼拿下。危急关头，惨叫声惊动了待在车里的人，急促的汽笛声惊扰了野狼的行动。发现人类之后，他不得不放弃狩猎而逃。如此，这只母鸡侥幸逃脱了性命。凭借敏捷的身手，野狼甚至经常捕杀家猫。走投无路的情况下，家猫往往会跑到树上躲避。然而，很多时候，袭击就发生在上树的瞬间。通过监控切换，我们可以清楚地看见，就在家猫上树逃命之时，野狼纵身一跃，瞬间将其一口拿下。正是靠着殊死一搏，家猫才从恶狼的口中挣脱。有人拍摄到了这惊人的一幕，这匹野狼溜进院内，并且他已经猎杀了一只家猫。可是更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两米多高的围墙野狼竟然能一跃而上，之后他便叼着猎物扬长而去。很多时候，野狼被定义为凶残的代名词，但是我们却忽视了野狼的狡诈。画面中，这匹野狼盯上了一只家猫，然而这只家猫的体型很大，它似乎并不惧怕这匹野狼。之后，野狼坐在草地上，装出一副若无其事的样子。当人类接近的时候，我们才发现，野狼之所以迟迟没有下手，他所担心的并不是家猫的体型，而是附近的人类。接下来，野狼继续着自己的表演，可他的内心却一直惦记着猎物。当家猫要离开的时候，野狼顿时警觉了起来，之后若无其事的表演继续上演。因为这只家猫并没有远去，野狼为何要这么做？他到底有何意图？答案马上就会揭晓。野狼起身后，他主动走向家猫实施挑衅，然后又迅速转身准备离去。接下来，惊人的事情发生了，家猫误认为对手胆怯，他竟然追着野狼而去。当野狼发现家猫的举动后，他心里已经明白，自己的计策马上就会得逞。野狼和家猫对峙了一段时间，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野狼又要故技重施，于是他把刚才的挑衅行为再次演绎了一遍。挑衅过后，野狼开始示弱，他装作是要离开，径直走向了远处。而此时，这只家猫已经入戏太深，他竟然不顾安危，独自追随杀手而去。如此，家猫的结局已经注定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是探长，更多精彩内容我们下期再见。